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甩棍杂谈水肥，今天是北京时间2022年3月31日，我今天收到了一个来自广西的快递啊，这个是新买的，蚂蚁 Gas 特工机械轻板甩棍，这里给大家做一个开箱视频。是蚂蚁传统祖传的广西报纸，果然广西的，这个蚂蚁粉丝应该都知道，甩棍就没有了报纸。先开门关。这跟蚂蚁之前的机械甩棍的包装都是一样的，我们就打开看看里边。哦，这个手感吧，还不是太轻，但是拉出来。拉出来以后就感觉到是比重机轻了太多了，而且感觉有点轻薄。先量一下它有多重，209克。我们再看之前的蚂蚁重机，看它是多重。这个达到了548克，可以说差距还是非常大的。蚂蚁的传统是不公布它的材质，但是我们根据美国 ASP 甩棍的材质分析呢 ，ASP 的特工系列，它的轻板是打击结和打击结是4140的不锈钢。然后中间结和手柄结都是铝合金。蚂蚁不公布材质，它只是说它的手柄和中间都是铝合金，然后打击结是不锈钢。新的这个特机，这是钨钢的破窗头啊，不知道能不能看清。这个防滑的手柄做的还是非常，手感还是不错的。我的这根编号是2022100023，17寸。这个是特工甩棍独有的抱夹，它这个抱夹可以取下来放在前边，也可以放在后边，原厂是给它放在后边。那我们现在就打开看一下，很轻啊，这个比重机可轻太多了。
这内部都是很多油，出厂的时候，蚂蚁官方肯定也是打了很多油。你看看，这是接锁杆，上面有一些石蜡，也是起润滑作用。这个手一定要摁着这个鼓锁。跟重机的锁定结构是一样的，然后把它取下来就可以拆手柄结了，我就不拆了先。好，那我就开箱视频，就先到这里吧。下一期我会对比一下重机的机械结构。以及，说错了，sorry，新轻机的机械结构，以及，下一期呢，我将对比一下这两款，就是蚂蚁 GAES 的重机，以及我新到手的这个17寸的新特机轻板，它们的内部结构是什么样的？好，这期视频就到这儿，谢谢大家。